来唱歌，来唱歌，何乐也何花，创造天，创造地，创造始祖阿东的世下。阿东下花饭多食金果，赶出浪园永烦恼。到那啊的时代，百姓叫歹代，上帝放水灭世界。那啊信上帝，一家性命拢原在，上帝赐福气，对遐人种那加天。阿伯俩汉信上帝，称做义，伊三是伊成囝儿，那个下囝有10字。约瑟拄着无情的兄弟，未去埃及做奴。约瑟的愿望，受着法老王大疼痛，拄着歹年冬，饥荒饿死人。雅各一口家，换去埃及做苦工，生大济人。法老歹款待，百姓爱叫上帝知，上帝命摩西，紧去埃及带出来。法老受灾害，伊接连人过红海，上帝照顾不伤害，历遍旷野40年，食玛纳过日子，学了上帝好欢喜，来到西奈山传圣旨，传授10条诫，教世人守礼拜，唔通做歹代。世间的人哪相信，哪大兴，离开上帝的面前，上帝心大型。唔甘咱人受同刑，就请耶稣来降生，传救人，为着咱做做医生，4、3日，搁再活，家己伫地的所在，直接那上天，天使天君大人师，坐在上帝的身边，咱大家要紧着信伊，信神降临的日子，明着圣经的教示，救咱灵魂到地天，万万年。